Hello， 亲爱的朋友，今天有睡好吗？睡眠对健康很重要。为什么治疗打鼾是改善生活质量很重要的决定？鼾声的产生有睡眠呼吸中止的可能，不管是在儿童族群或是成年的病患，我们就有这样的一个线索，会进一步帮病人安排呼吸道的检测、睡眠呼吸生理检查，尝试评估病人睡眠的质量与睡眠的结构，给予病人进一步的治疗的建议、生活方式的调试。晚安，我是廖医师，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分享你最近的睡眠体验。